好，我相信各位现在都有自己的账号了。OK， 那我们现在要开始练习着跟这个 Head Node， 就是这个带头大哥做一些指令的操作。OK， 那现在你脑海里应该有想象的是，这是你，就是我们现在在电脑教室。那你刚刚 SSH 连线连进去呢，其实是连到这一台主机上面。这台主机里面呢，其实还有5台电脑，就刚刚我秀给你看的，其实还有5台电脑。OK 啊，但是呢，其实你连进来，你所有的指令都下给这一台 server， 这台 server 会自己去完成一些工作。OK 啊，所以呢，我们要做第一步，就是说，我要处理的东西呢，必须要把它放到这个 Hadoop cluster 里面。也就是说，因为我的资料量很大，对不对？就像我说的，我资料量很大，所以我不可能放在我自己 local 端。然后呢，我其实是把我的资料呢分散式的放在这一堆电脑里面。它实体上是用分散式的在储存，但是对你来说，你不需要知道它怎么储存，你只要知道东西可以放上去就好了。所以我们现在要来教你怎么样操作这上面的档案结构。这上面有一个档案结构比较特殊的名词叫 HDFS。我看我有没有这个字。为了简化，所以老师把图片删掉很多了。HDFS， 好，没关系。那一堆电脑它们会形成一个档案空间。对你来说呢，那一个5台电脑个别的硬碟会凑起来形成一颗比较大颗的硬碟。那一颗硬碟我们通常的档案空间我们就叫做 Hadoop Distributed File System， 所以是 HDFS。对你来说呢，它就是一颗硬碟，虽然它实际上是5颗硬碟，但是呢，你在操作它的时候，你把事情想说，我就是只有1颗硬碟，那我把东西放进去的时候怎么摆，不是由使用者来控制，而是由那个带头大哥来帮你做控制，所以把这个放在脑海里。好，所以我们要怎么样把东西都要做操作呢？第一，我们要看看说那个 Hadoop HDFS 里面呢有没有放什么样的东西。所以在 Linux 里面呢，如果我要看一个目录夹底下有没有什么东西的时候，我是打 ls list 的意思列出来。但是因为我现在，如果你在你的本机端打 ls， 你看到的东西是你那一台电脑里面有的东西，但是我要看的是那个虚拟硬碟里面放的东西，我需要某一个指令，所有的指令都是用 Hadoop FS 是 File System 的意思。然后呢，我要下 -ls， 也就是说我要看的不是 local 端的档案，我要看的是那个虚拟电脑里面的档案 Hadoop FS-ls。OK， 然后呢，我可能想要看的，我不仅只想看档案，我可能想要创建一个目录夹，在 Linux command 里面呢，创建一个目录夹叫 mkdir，make directory。你其实慢慢你会举一反三 ，Hadoop FS-mkdir， 然后呢，这是目录夹的名称，你想要创建的 ，OK。然后我可能不只是想要创建目录夹，我可能要把某些档案放到那个 HDFS， 因为所有的东西都要丢到那一台虚拟电脑跟虚拟硬碟里面做，所以我有一个指令叫 Hadoop FS-put， 就这么简单，放什么东西？放你要放的东西，跟放进去之后要取名叫做什么 ？OK， 所以我做一次给各位看，因为我发现大家好像稍微没有，有些同学比较没有基础。
这有点慢。你们连上去会很慢吗？哇，很慢。为什么我的网络连不上？学校的、啊。同学你们可以在那机器上面做事情吗？哦，没有荧幕。等一下。真讨厌，这个网络真的不是太稳定。不行。好，来，你看一下。我登进去了，我的账号是 TOMOTO， 所以我打 LS 的时候，基本上是我看我自己加目录夹底下的东西。然后呢，右边这里有一个绿绿的，叫做 Wiki 英文资料原始档 ，OK， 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多大，因为我们今天要对它做处理。然后它是11G，OK 啊。大小适中，适合它给我们当练习 ，OK。然后呢，这个11G的档案呢，理论上我们应该要把它摆到那个 HDFS 里面 ，OK。好，这讲对理，所以我现在想要看看说我那个 HDFS 里面放了什么，所以我打 Hadoop。OK， 然后呢？这个你会看到这个有一个档案空间，然后里面有一个叫做 All Wiki Files， 是我老师已经事先放进去了，它大概就是十几 G 左右的容量，所以Hadoop FS-LS 是我要看那颗虚拟硬碟里面的内容，然后呢 MKDIR 是我想要创建一个目录夹 ，DIR test，OK。然后我就创建一个目录夹，所以当然你就可以看看
这目录夹里面有什么东西，OK，就我刚刚放进去的。然后呢，也许你想要放某一个东西进去，OK，那我这里有一个神奇的档案叫做 The Eagle Couples。The Eagle Couples 呢是一个小说，是《神雕侠侣》。对，你可以看一下，CAT 就是这个 OK。然后我想看《神雕侠侣》里面这个我想把Hadoop 的档案系统里面放进这个，所以我叫 Hadoop fs-put， 然后刚刚的有一个 couple 就是我要放进去的东西，然后我要取名叫什么？OK， 那我就把它放进去。放进去之后，我就可以看看里面有没有什么东西啦。OK， 然后我刚刚取名叫 Eagle， 那这里面就会有一个叫 Eagle 的 ，OK。然后我想看看那个档案系统里面某一个档案放的东西是什么所以其实你现在已经会举一反三了，Hadoop fs， 我要对档案系统做操作我想要看看某一个档案里面有什么，在 Linux 里面有一个指令叫 cat， OK cat， 然后呢我要看的是txt 里面的内容，记得我刚刚有印出 the Eagle Couples 但是我是在 local 端，但是我现在这个指令 Hadoop fs-cat eagles.txt， 你看的是在那一堆档案系统，这个虚拟硬碟里面的东西要把它拉出来来看的 ，OK， 好。所以最基本的是我们要有办法把档案放在那个地方做操作。所以假设你会了，你会看东西，把它放进去所以呢，你想要把某一个档案给删除，那就是 Hadoop fs-rmr， 就是你要删除的档案名称。然后呢，你可以把它放进去，你也可以把它拿出来。也就是说，你算完的结果，你可能想要把它拿出来，所以 Hadoop fs-get OK， 然后 text.txt， 然后 text2.txt OK， 就说你要抓 HDFS 里面哪一个档案，抓出来之后要放在 local 端的哪里 OK， 这是显示 OK。所以就这几个指令所以我们第一步是这样，就是说我有一个很大的资料要处理我的第一步是我要先把我的这个很大的档案放到那个 HDFS 里面，然后呢我们才能写程式在这个上面做操作 OK。好，我把荧幕还给各位，让各位去练习它一下。那你可以等一下因为我们人太多了，我们不可能每一个人都给你10G 的档案去做这个事情，这样我们电脑瞬间就爆炸了。所以呢，你可以试着练习看看，抓你想要抓的东西，把它放到那个 HDFS 里面。所以这里有几个指令，也许你会用得到，就是 move、wget。wget 是说你有一些档案呢放在 Web 上面，然后呢你就写 wget， 然后这个超连结，你就可以把那个档案把它抓下来。然后 ls 是显示目录夹，然后是记事本功能。假设你懒得抓，你只是想要做测试，那你就随便打一些字，然后在那个记事本功能上面。然后 cat ftp 可能用不到了。rm-r 就是你要删除某一个目录夹里面的档案，就把它删除。OK， 好，我把荧幕还给各位。那所以我们做一个简单的练习是，你去找一些文字档。然后把那些文字档呢放到你个人的 HDFS 里面 ，OK， 试着看看怎么放进去，然后呢怎么把它拉出来 ，OK， 然后等一下要对它做操作，我把荧幕还给你。所以去找一些档案把它放进去吧。
其实我们这个 Hadoop 呢，它是要专门处理那个资料的一个程式平台，所以呢，第一步你当然要想办法把资料给放上去。对。没关系。Linux 可以啊。按 Shift 掉。不行吗？可以啊。那可能它 default 没有装这个 ，OK。啊。哎。对啊，但是，对。你这边你啊？不是你啊？你为什么会需要打到中文？为什么你会需要打到中文？如果就我上课的 content 那你有一个档案你要处理它，但是呢，因为你需要分散式的去处理，所以你把它丢上去，丢到那一颗虚拟硬碟。那其实你光一个指令，它其实做很多事情。你 put 的时候，它其实就会把很大的档案切开来放在不一样的电脑。你不是单纯只是档案复制过去，只是对你来说，你就是放上去，怎么放那是它会自己去处理的事情。你可以懂我的，Hadoop 不行，他把它放上来，然后他做的那些事情是他会分散式的放在不同的电脑，然后呢，到时候你等一下写程式的时候，我们会平行处理，所以每一台电脑会跳起来做自己的事情，它不是让你做档案编辑的，对。刚刚有同学问了老师一个问题，这个不是问的，你不要小看这个 put 这个指令哦，其实这个 put 指令它背后帮你做掉很多事情哦。假设呢，你有一个1T 的档案，你打 put 这个档案进去的时候，你会想着我就是把它复制过去，其实没有，它背后做很多事情，它自己会把那个很大的档案切成很多份，然后放在不一样的电脑上面 ，OK， 然后呢，等一下你会懂为什么它要做这件事情，所以你打 put 的时候，其实它背后已经做了很多事情，它会去管档案要放在哪一个地方，特别是如果那个档案很大，一台电脑放不下的时候，它其实背后它已经开始帮你做资料切割，然后放在不同的电脑上面了。OK， 所以不要小看这个 put 这个概念，对。不用加路径，因为对你来说，它就是一个pool，一个档案的目录夹底下。不用，只要在你现在所在那个目录夹底下有那个档案，你就可以把它放进去了。你现在在的是在 Max 的上面，Max 上面如果没有档案，就没有办法放上去啊。你可以你可以自己创建，或者是 wget 是某一个指令，你就找比如说圣经好了，就是网络浏览上找一个圣经 ，OK， 你就 wget 圣经，它就会帮你把，就是那个超连结，它就会把整个东西抓下来，在你的支撑目录夹底下，OK， 你就可以放上去，这样。好，我是可能又讲太断。wget 呢，因为你现在是在那一台 master 上面，所以呢，你说我现在没有任何档案资料，我要怎么抓？
你用 WGET， 这是一个 Linux 的 command， 它可以帮你把 Web 上面的资料给抓下来。所以当我打 WGET www.google.tw 的时候，其实我是把 Google 的首页整个把它抓下来的。OK， 所以假设你想要抓的是某一个档案，你已经知道它的超连结网址的时候，你就是把它抓下来。所以最常用的是，我把我要的档案呢放在 Dropbox 上面 ，Dropbox 它会给你一个超连结，对吧？所以你 wget 那个超连结，它就可以把那个档案复制到你那一堆。你那个 master 电脑上面的 ，OK， 我只是修一次给你看。其实你现在是在那个 page 界面，然后从这个 page 界面外面，它的 file。比如说，我就打圣经好了，圣经。TSD 它 ，OK。然后这里是不是就有一个圣经 ？OK。然后这上面是不是有一个超连结？那你就复制连结网址，然后在你的电脑上面，你就打 WGET， 然后刚刚的连结网址。你就可以把它下载下来啦 ，OK， 你看它正在下载，所以你 local 端就会有一个刚刚所下载下来的在哪里 KJV.GE，OK， 然后你可以把它 unzip。OK， 然后你就有那一个档案啦，那你就可以在网络上，你就很容易的在这上面抓到了圣经。虽然我老师不知道里面写些什么，但是你就可以在 local 端就有你的圣经档案了。OK， 也许你可以用圣经，你等一下我们会给各位做一个练习，我们就是算看圣经里面最常出现的字是哪些字啊？OK， 所以如果你觉得老师刚刚做的有点快的时候，老师这里有一个我刚刚打过指令的历史记录。你看我一开始让你看 Wiki 的原始资料，然后呢我秀 Hadoop fs-ls 给你看，然后我创建目录夹，看看里面有什么东西，然后我看看神雕侠侣档案里面有什么，然后把神雕侠侣这个档案放到 HDFS 里面，然后取名叫 Eagle， 然后一样我看看里面有什么。然后刚刚做了把圣经下载下来给你的，所以我 wget， 这是我刚刚随时在网络上随便乱找的圣经的档案，然后它下载下来之后，它会存在你的就是你现在所在的目录夹，然后因为它是一个压缩档，所以我就把它 unzip，OK， 然后 KJV 就是一个圣经的档案，然后我 CAT 它，我们刚才就看到一大堆圣经的内容，就这样子，OK， 理解我吗？大页。对。我建议你用英文的来当做练习，因为中文的会有断词的问题。对。英文空格就是一个断字，但是中文就不是，对吧？来，赶快练习，因为我们要先把档案放进去，我们才能对它做处理。OK。然后下一步老师要教你是，那我要怎么执行程式？对，我们现在还是只是把资料放上去而已啊。
你可以把我这个也不是，我需要你，因为你刚刚权限没有调好，所以你现在没有权限可以用。可以跟同一片上一页，同一页，这个后面有我里面的 share script 里面打的东西，你可能把它下一下，就是这后面其实有字啊。但是你刚刚可能权限没有设好，我不知道你哪里没有把权限设好。那个警告不要理他，因为是老师懒惰的关系。我记得这个好像是要没有啊，你可以create就没有问题，你可以create录起来就可以，可以说没问题。你把这个拿掉。我猜你刚刚可能是碰到人家把 JavaScript 给砍掉了，所以我是 command 没有什么，没事，你可以放档案上去。你也被警告。对啊，这个删掉。对。但是你可以，但是你必须要重新创一个账号哦。或者是不需要。你要需要 HD， 但是我把 HD user 的账号给改了，密码给改了。你现在没有办法更加确切。HD user 的密码我把它改成Hadoop而已。但是你必须要用 HD user 改你这些的权限，那这样就可以。你可以，我们确认一下，你没有，你应该不是客户。是啊，所以你也是权限没有设。
喂，同学，如果你发现你没有办法创建你的档案或者是目录夹的，你到前面来，老师直接帮你开好了，比较快，好不好？如果你都可以放上去，都可以 LS， 那就是都没有问题，好吧？那就代表你很乖，听老师的话。可以吗？如果你遇到什么 permission deny 的，你到前面来。OK， 好，好了。哎，对了。打开是空的。
如果你还是有那个账号放不上去的问题的时候，你来找老师，老师直接帮你解决比较快，好吗？啊，老师必须往前了。哎。那个是我们系统的时候调控的环境，所以它经不支援这样的一个变数名称，所以它不会开，但是它不会影响这样就操作，不要紧张，麻烦。OK， 好，老师不需要。好，大家应该都可以把答案放上去了吧？好，啊，我发现可能你觉得我刚刚讲的，我觉得我有讲，但是你可能没有想得很清楚。你连到这一台就是116.94那一台 ，OK，
然后呢，当你在这一台里面打 ls 的时候，其实你是在看这一台电脑里面的档案而已。OK， 但就像我说的，我们写程式的时候，我们会把这4台电脑视作是一台。所以第一个是这4台电脑形成的档案空间，我要怎么去操作它？所以当你打 ls 的时候，你看的是这一台；当你打 hadoop fs-ls 的时候，其实你是去看这4台电脑形成的一个档案空间里面的内容。OK， 有一个特别的地方哦，你放进去的那个档案呢，可能是放在这一台电脑，放在这一台电脑，放在这一台电脑。其实对你来说不重要，对你来说你就知道你把它放进去了。就只有这样子而已，所以你可以在这一台电脑打 mkdir， 也就是创建一个目录夹在这个电脑里面。但是当你需要一个目录夹是在这4台电脑所形成的虚拟硬碟里面的时候，你是打 hadoop fs-mkdir，OK， 所以这概念是不一样的哦。所以呢，这一堆电脑会形成一颗硬碟你怎么对它做那颗硬碟的操作？前面都是打 hadoop fs， 你可以 put、get、delete、rm、OK， 这个概念一定要先有，好吗？概念一定要先有。你会说，老师，我为什么要做这个事情？是因为我们接下来要让这些电脑平行的去帮我们做一些运算了 ，OK， 所以呢，我们会需要这样子一个功能。所以脑海放清楚。现在有3台电脑，一个是你自己面前的你的笔电或你电脑教室，另外一个是 Hadoop 的 class 的 head， 它叫做带头的。然后呢，这个带头的其实也跟这4台电脑形成一个超级电脑，如果你要这样子想的话。然后那个超级电脑有它的硬碟。OK， 好，那我们要继续哦。好，所以我们接下来要来执行程式了 ，OK。然后我们的第一支程式很简单，我写了一个范例程式叫 word count。word count 指的是说呢，我给你一个档案，就像刚刚你下载那个圣经，然后呢，我想要看看圣经里面呢每一个字出现的次数，就是如果在圣经里面出现的字，你告诉我它出现的次数，那一个程式就叫 word count，OK。所以呢，等一下。给你操作的时候呢，你可以在这个地方下载我事先帮你准备好的一个那个 Hadoop 编译好的程式，它是一个 JAR， 就是 Java 写出来的。然后呢，我要执行程式的时候呢，我打的指令会是这样子 ，Hadoop， 但是不是 FS 哦，我是要执行我的程式，所以是 JAR，OK。然后呢，这个 JAR 里面呢有一个就是我要执行哪一支 JAR。Hadoop example 是我等一下你下载下来的那个 JAR， 然后那个 JAR 里面包含了很多 Hadoop 程式，等一下我要秀给你看。我要执行的是一支叫做 word count 的程式。好，我要执行程式，然后呢，我要算哪一个档案，这是我要算的那个档案。算完的档案里面要放在哪个地方？所以呢，我执行的程式指令大概是这样 ：Hadoop JAR。Hadoop example 是我要执行哪一个 JAR 档里面的哪一支程式处理哪一个档案，完了之后放在哪里 ？OK， 好，我做一次给你看。所以第一步，你记得你要处理的档案是不是已经放在 HDFS 里面了 ？OK， 好，那我先把我刚刚放进去的 KVJ 是圣经，所以我看看 Hadoop FS 对选核实里面有没有一个 KVJ。所以我put
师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基本上是我把从那个 class 的 head 的那一台电脑里面有一个圣经的档案放到 Hadoop cluster 里面 ，OK， 然后接下来我要执行它，我要去算算看那个圣经里面呢哪一些字出现了几次，所以呢，我接下来打这样子。Hadoop JR， 然后呢，有一个 Hadoop transport，OK， 这是我下载下来的包装好的，它里面呢有一支程式叫做 word count， 这 word count 就是我程式嘛写好 word count， 然后我要处理哪一个档案，我刚刚取名叫 BIBLE， 我要处理 Bible 那一个档案里面，然后我要放的结果word count Bible。OK， 好，所以我接下来我按 Enter， 它就会开始执行。OK， 然后它就会开始算，它要的东西。它算完之后，它就会告诉你它算完了。OK， 然后你可以到刚刚老师给你的，就是我们那个 server 的 web， 你可以去看看我刚才是不是算了什么样的东西。OK， 你看我们刚刚是11点30分的时候，我执行了一支 word count，OK， 然后我算的程式 ，OK， 然后我们可以看看你跑道的内容是什么。所以因为程式的关系，我把写出来结果放在这里。然后我刚刚是不是说我把它取名叫做 Word Count Bible，OK， 所以我 Word Count 这个有一个目录夹 ，OK， 它是一个结果目录夹。然后告诉你它已经算成功了，然后呢会有些 log 的资料，算完的结果特别放在 part dash r dash 0000里面，所以我们想要来看看这个里面的结果长怎样，所以记得我可以用 cat，OK，part dash r dash 00000，OK。所以你就会看到各式各样的字出现在我们刚刚的圣经里面的次数 ，OK， 它就是根据 A、B、C、D 一直排下来 ，OK， 所以老师懒得下指令了，我们只要看这个出现的次数。的出现次数非常惊人，对吧？其他的字 Thanksgiving 只出现一次，然后 Let 出现那么多次 ，OK， 所以那我们现在还不会写程式，但是我告诉你怎么样执行它。好，那我把画面还给你，让你练习一下，有没有问题？好。好，我把我刚刚打的历史的command放在这里，也许你可以参考。其实我做什么事情，我把档案放上去，然后执行它，执行完之后，我去看那个执行的结果，因为程式里面我已经写好了，就是 part dash r dash 0000，那个算完的结果就放在那里面 ，OK， 然后整个指令就这样。
接压档到这个地方抓。那个地方，你就 W get 它 ，W get 那个超连接，右上角这个，对，就改名就好了，你就 MV， 刚才老师荒岛求生指令，都不要档案传名，就是你就把 MV 改成你想要的教档名称就可以了 ，OK。先把它丢到 Hadoop 没有，那只程式不需要丢到 Hadoop 里面啊。老师刚刚指令里面，我只有丢档案上去而已哦，我没有丢程式上去哦。我没有丢程式，你等一下可以看一下我的历史资料里面，我没有丢程式上去。我等一下也会知道那个运作结构是怎样啊。好吧，把它下载下来，基本上就是 tinyurl.com， 所以你只要记得 kdkls5v。那一个档案就可以。好，老师把所有事情人尽一致的做在这里了。好，再来，就是 wget kdkls5v， 然后因为你下载下来的时候，它就叫 kdkls5v， 所以呢，你在做 move 是改档名的动作，所以把 move 这个东西改成一个叫 first.jar 的东西，然后呢，记得。如果你这个取名叫 first.jar 的时候，这里要改啊，对吧？这里要改，这里要改，就这样。然后就让它执行，然后呢，我就可以看看多少同学可以执行，我可以在那个 web 上，我就可以看到有多少同学执行了。对，有蛮多同学执行啊，不错。所以练习一下，然后可以看看自己的东西。可以吗？可以吗？好，恭喜。
你可以来这里看看，其他同学是不是跑完啊，或什么之类的。然后跑完的时候看一下那个结果 ，OK。还记得那个程式是我们可以自己写的，只是说老师现在给你的是我写好的程式而已，好吧？到时候我们可以做任意我想要做的操作。有真空吗？有看到妹子跟我就写打这个是不想出现，都出现。这个现在这个，这样。对啊，那你做完之后，前想想后想想，在整个环节里面，到底哪一圈不太清楚，你就可以问老师。啊。不是啊，是档案嘛，我要处理的档案。当然，它就是一个档案啊。Linux 里面没有副档名的概念，它没有副档名的概念，你不需要它可以是一个档案，它也是一个模甲，但是它没有，就你可以看它，你用 LS 看它，看看它是不是一个模甲，这样可以，如果你会执行的，你就教一下你的同学，好吗？老师尽量把课程就是最精简啊，所以理论上你会用到的知识大概都在课堂我就告诉你了，啊。
个环节给想清楚，然后我们上午大概就是教你怎么样去执行它，下午我们就要来看一些程式嘛，你要怎么自己写一个程式嘛。然后好多有一个比较难的地方在于，所有旧的问题都必须要自己想一套演算法去解决它，啊，到时候下午讲你可能就会知道。如果你做完了，那你可以从头看我给你的投影片，从头再看一次。我的投影片大概都是有一些编排的用意，然后你得想想看，我做这些事情的原因是在哪里？我的原因是因为我的资料量很大，但是我的演算法很简单，所以呢我没有办法去对它做运算，所以 Google 就发明了一个工具，让你来处理这件事情。然后呢，到目前为止，你已经在让多台电脑帮你做事情，但是对你来说，你还是感觉上在写一台电脑的程式而已，好不好？好，那我们下午1点半的时候再继续回来吧，好不好？